感谢平安。80。283。从着你的头前，你会当现174。我心无尽你的心，这条歌是真正咧叫咱追求圣灵，互灵命，咱的灵命会当得到丰盛。吼，因为这个作词的这个是朴素嘛，一个牧师，伊确实，伊感觉讲伊亲信是耶稣是因带入捌圣灵。的导师，所以伫遮咧叫咱追求圣灵，互咱的灵命会当得到丰盛。好来，174来。也做平安，只是咱先从手机关机，或者是关正道，咱进入今早起的礼拜。
着称赞上主，上主的仆人啊，着称赞，称赞上主的名，上主的名应该受称赞，对现在到永远。这时，咱来吟圣诗，圣诗231首，着向上帝来唱新歌，来学乐咱的上主，请起立。这是咱同心来祈祷。主爱的天父，愿感谢你，因为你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你也是创造阮人类的上帝。你听阮每一个人，你嘛愿意替阮解决所有的困难甲问题。阮人伫一生的中间，拢会拄着叛变、艰难、困苦的代志。有时人生的风景大甲强强要甲阮吞噬，阮看无头前的路，嘛毋知影要安怎行落去。求上帝你帮助阮，互阮知你是阮的倚靠，你嘛是阮的溃烂，搁较是阮患难中及时的帮助。无论人生的风影有偌大，你犹原伫风影中掌权。圣经讲，大水泛滥的时，耶和华伫宝座顶做王。拄着问题，阮只要紧紧来到你的面前，谦卑跪落求你帮助。你的确会听阮的祈祷，解决阮的问题。你捌讲，专心找我的，我要保守伊10分平安。求你加添阮的信心，因为对你有大信心的人，一定会得到你手赐的大平安。主爱的天父，最近天气变化真大，寒真寒。热是真热，由你保守教会中兄弟有智慧来照顾家己的健康。求主啊，特别保守照顾身体较虚弱的兄弟，亲像李朝金弟兄、林家珍姊妹、杨志强弟兄、王颖秀姊妹，和杨守峰弟兄、李黄辉弟兄。求主看顾因有臃肿的身体。主上帝，我嘛为着阮的国家来祈祷，求上帝伫台湾掌权做王，代替恶者的搅扰，真理的灵引带百姓有公义甲良善。政府官员伫立法，也是管理百姓，是为着人民的福利做上大的努力，互台湾诚做行公义、好人民、存谦卑的心，甲上帝同行的国家。现今世界有真侪国家有灾难，因为武器强盛的国家去欺负弱小的国家。求主怜悯因，互伊朗、叙利亚、
以色列的冲突，以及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甲缅甸的内战早日结束，互所有受苦的百姓得到安慰扶持。亲爱的主，只是安静阮的心，开阮心灵的眼光，互阮听牧师要分享引带进入一切真理的灵，帮助阮听有，搁做会到。愿安尼恳求、感谢、祈祷，靠耶稣的圣尊名求，阿门。我来客兄弟来印。创世以前就有道，道甲上帝同在。道是上帝。伊伫创世以前就甲上帝同在。上帝通过伊来创造万有。一切受造的，逐项拢是通过道来创造。伊内面有活命，这个活命是人类的光。这个光伫黑暗中得照。黑暗毋捌赢过光。伊伫世间，世间通过伊来创造，毋过世间人毋捌伊。伊来到家己的所在，家己的人无接纳伊。遐会接纳伊的，就是信伊的人。伊使因有权，成做上帝的囝儿。伊毋是对血统，毋是对肉欲，嘛毋是对查甫人的意念，是对上帝生的。道成做人，踮伫咱中间，充满稳定甲真理。我有看见伊的荣耀，是天父独一的囝才有的荣耀。伊对伊满满的稳定。阮上加恩祝福互咱大家。律法通过摩西颁布，稳定甲真理是通过耶稣基督来的。无人捌看见上帝，只有被心怀中独一的囝有甲伊显示出来。这时我来读圣经，伫约翰福音第16章12到15节。我还有真侪代志要甲恁讲。毋过，恁现在也袂当了解。真理的神来的是，伊会带恁了解一切的真理。伊袂照家己的意思讲，会照所听甲记的来讲，嘛会甲恁传达得要来的事。伊会将荣耀归互我，因为伊会将我的交代伊的甲恁传达。我的爸所有的，拢是我的。因为安尼，我才讲。圣神会将我交代伊的，甲恁传达。这是咱请主席学小朋友来学了，因要吟的诗歌是“因你与我同行”。
完造了了，请咱邀请咱所有众朋友甲咱注意到会同齐来唱。我同行，我就不会孤寂，欢笑是你同行，忧伤是你共情，因你是我力量，我就不会绝望，不管软弱中有你滋养，我就会刚强，是否不回应，不结果的阳台，有你所牵引我就勇往向前，愿我所行如径，愿我所历际遇，处处留下有你同在的恩典痕愿这水的歌声，食出芳芳的坐，达到上帝遐，互上帝欢喜。此时，咱要来听老师的分享，引带进入一切真理的灵。来，兄这平安。咱真感谢主位咯的师生吼甲咱同齐来带咱来敬拜上帝。伫咧头拄的诗歌内面，歌词伫咱手部内面有吼。咱伫咧伊伫遐讲因你与我同行无需搁较其他的是我们是与神同行不是神与我们同行因为只有咱行伫咧甲上帝相甲同行，咱才有法度行伫咧伊爱咱行的道路的顶面，互咱会通真正安尼进入伊一切真理的神，行伫咧伊主所欢喜的道路顶面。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满心感谢你，互阮透过伫你成的主力，阮来到搁一届自觉来到伫主你的面前。我们要将一切的荣光来归伫你，因为主你是牵着阮来敬拜甲学乐，也愿你的神亲自来带领引带你的教会甲你的众百姓，互阮真正会晓欢喜来谦卑，来屈下家己，来互主你伫阮的性命内面来掌权做王，伫阮所有逐样的阮的所看。所听、所想、所讲，以及所行，拢会通真正欢喜来，互主你伫阮的性命内面来掌权，互阮会通来将一切荣光来归伫你，也愿你的神不断来引带阮、带领阮，互阮会通安尼伫阮的安尼人生中，拢因为阮欢喜顺坦，就安尼。顺服伫主你圣神的引带内面，进入一切真理。愿安尼恳求祈祷，靠着主基督圣名。阿门。差不多30年前，牧师捌安尼带着家人来到伫咱宜兰安尼东山河的即个国际童玩节来佚佗迄。是我较有记忆中第一遍来到宜兰，我嘛，互我的印象遐尔啊深，是因为我嘛伫咧迄届去收到罚单，因为我无想着讲咱宜兰迄落停车袂使黑白停，迄落拖吊非常的厉害。我带着家人来国际童玩节袂情算，先收到一张罚单。迄当阵去罗东夜市，伫遐毋知影讲要找倒位，完全毋知影。迄个虽然讲咱若去罗东，咱想象讲罗东有足侪停车所在。我对我一个完全生分的人都找无，毋知伫咧倒位有停车场。所以我就凊彩伫咧边仔有一个位就甲停咧，结果车就向拖去。这是我。伫咧来宜兰的时阵，会通讲是印象上深刻的一点。
但是嘛是讲着，即个就是讲啊，伫咧迄个时阵，迄个30年前啊，伫咧迄个时阵，咱要去到伫一个咱无去过的所在啊。那我个人的个性，我一定会安尼去安尼摕着迄个地图吼，啊个我的地图吼，拢是规本的吼。这是去网络面顶筛选下来的啦吼。即马咱可能真恶地还阁有即种地图吼，毋过我的车顶还阁有吼。虽然讲我即马已经用 GPS， 但是啊，我的地图本毋是干那一本，是几啊本吼。所以你就常知影讲吼，我对要去到伫每一个所在啊，尤其是无熟的所在，我会对迄个想要掌握讲要安怎去到伫迄个所在的迄款的紧张性。所以我每一到要去到一个安尼毋捌去过的所在啊，我就一定会去掀即个地图本，我都安尼，我要行倒一条道路，我要上哪一个国道，我要伫咧国道的哪个地方下哪一个出口，吼，我要行倒一条路，后壁要搁接倒一条路，要去到倒一个路口，要左转右转，吼。我拢爱先事先做记录，吼，我就按图施工，吼，啊，就拢照着我所做的这个 memo， 吼，啊，我就安尼来去，安尼才袂互我底到迷路，嘛袂互迄个啊，不管是要去佚佗也好，啊是甚至我去到啊要去啊外地工作，我拢共款，我拢需要做足了这个啊这个功课。哦，才有法度，互我所规划的迄个时间，我会通安尼伫咧迄个安尼拄好时间啊到伫现场。因为迄个时阵无亲像咱即马遮尔啊利便有 Google 的地图，吼啊嘛迄个时阵咱的无线的网络嘛无遐尼啊畅通，无遐尼啊发达。后来啊，当我新校院毕业了，我被分派到伫即个桃园的大溪的侨爱教会去遐来牧会。无输过去，虽然讲我的工作有需要定定去外地，我嘛捌迄当阵嘛捌去到伫桃园，但是对伫一个会讲自出世就伫咧台中生活长大的人来讲，啊，对每一个所在对我来讲拢是。啊，非常的清楚，所以迄个上大的问题就是我若要安尼出门，像讲要去参加区会、开会等等这的，有当时去到伫遐开会了，即马临时看一个时讲啊，咱要去倒位？哦，要去倒位？搁后壁要搁去倒位？完了，因为我都无显地图，再过来要安怎行，我都毋知影。所以啊，我就安尼伫咧迄款安尼，对我会讲对我来讲是一个足大困扰的经验之下，我就安尼开始去问人，问讲啊，你伫咧安尼，恁拢用着啥物款的迄个导航吼？安尼，我就开始去找，倒一个迄个 GPS 的迄个卫星导航吼，安尼人用过了，口碑。怎样？我就一个去问，问下了啊，我就安尼找到一个口碑啊袂歹的即个品牌，安尼就安尼，互我会通伫咧我的即个开车的时阵，互我会通更较安心。哦，即马就算讲要去倒位，我最起码我会用安尼，哦，下一站要去哪里？哦，我会通较安心，袂伫迄中间真正，因为有当时吼讲啊无，你在前面，我跟着你。总是会遇到红灯，刚好人家走了，完了后面接不到，哦，你就开始就唔知要，心内就足侪伫遐咧，安尼唔知要安怎七上八下。咱伫咧咱的生命内面，咱伫咧咱的人生中，拢有需要有足侪即款安尼，咱唔知要安怎去行，唔知要安怎去，会去伫咱的即个啊，伫咧咱的要做啥物款的代志，啊，我会安尼做唔对。同款伫咱的信仰的道路顶面，嘛需要有一个真正确的即个导航引导者，互咱会通安尼伫咧正确
佫会通合上帝心意的即个道路顶面，咱行伫咧迄个顶面，互咱安尼伫咧咱讲咱伫咧行走这个天路历程的即个过程内面，咱袂跌到迷路。咱毋好想讲，我今仔日咱做一个基督徒，我嘛有圣经通好读，安尼咱就一定拢会行伫上帝的道路顶面。上帝圣经即本内底，有个人安尼嘛记较真实，但是所画出来，甲圣经哪像佫无共款，是安怎会安怎？因为咱伫咱今仔咱所领受的即个经文内面，主耶稣讲啦，伊讲我还有好些事要告诉你们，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但真理的灵来的时候，他要引导你们进入一切的真理。这句话毋若是讲安尼对咱当时的门徒来讲是有意义的，对咱今仔日咱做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来讲，嘛是同款，是非常有意义，同款嘛是来讲至关重要。圣神是咱的引带者。伊就较亲像即个 GPS 的即个导航系统共款，伫咱的人生的即个旅途的中间来指引咱一个正确的即个道路。我想咱嘛捌安尼伫咧捌听过讲进前过去以前捌有人安尼伫咧即个安尼讲我靠导航来行，结果行到对山坎去有无？嘛捌安尼驶的时候讲头前无路。咱就通知影讲，迄个导航的正确性，若对甲毋对，所以咱伫咱的生命内面共款，咱需要有一个迄个会通来指引咱迄个正确的道路，互咱会通行伫咧迄个真正符合上帝的旨意的中间。咱现代咱安尼会通讲真侪人，我毋知影讲咱即摆有个人，因为渐了，咱不管有个人是挖靠着 GPS， 还是挖靠着迄个 Google 的地图，伫遐来导航，伊会帮助咱去找到迄个上帝的路。但是敢有讲以后从到尾啊渐渐来，咱煞怎袂晓开车？因为各怪导航甲咱带我只要我甲地址输入了后，各怪就随在伊啊。但是有个人，伊对迄个路真熟的时阵，伊知影倒一条路有捷径，有没有？伊就所以定咱亲像牧师若知影讲倒一条路已经熟的路的时阵，我就无一定完全靠导航啊，我就知影讲我会当从这个中间哪里穿过去就好了因为导航带咱你看这人设计导航伊就是无亲像圣神，无亲像咱人的头脑。导航伊安怎带，就是一定是走大路嘛，对无？你亲像讲上简单，好，咱今仔咱若讲好要去，我像讲我要去东山教会，导航一定甲我带我行国道5号，一定我一定要一定要从宜兰上去下罗东，再个行旁边的平面道路，才有通去罗东到东山教会。但是咱的头脑内面知影讲，我只要行中山路，一直往南走，穿过罗东，罗东的市区，就有法度安尼经过这个罗东圣母医院，就用安尼直一直去到东山教会。咱 GPS 伊通帮助咱找到迄个上帝的迄个路，会通避开迄个交通的迄个阻塞，搁会通确保咱安尼安全抵达。共款圣神伫咱的安尼即个信用的旅程内面，伊扮演一个真重要的即个角色。因为圣神知影咱的过去，伊嘛知影咱的现在以及咱的未来，所以伊是照着圣经讲，伊照着上帝的旨意来引带咱，互咱会通行伫咧迄个上帝所爱咱所行，也是讲所命定的迄个道路顶面。但是有当时咱选择无爱遵从 GPS 的即个指引
一般咱即马较袂讲不爱遵从，而是怎样下错了道路了。因为咱即马咱的 GPS 有当时迄个伊的反应如果不够快，咱的机器如果不够新，它的时候有当时反应不够快，那个路跟路之间有当时伤过迄落咱看袂清楚，结果路超过去啊，才发现讲出口伫咧已经经过啊。所以咱会通看见，伫咧咱的迄个咱安尼。讲执意行咱家己的道路的时阵，咱有可能会迷失方向。亲像箴言第3章内面讲起讲，主讲安怎讲？你着专心来倚靠上主，唔通倚靠家己的聪明。伫你一切所做，拢着尊重伊，伊会指点你的路。共款如果咱的忽略圣神的引带，倚靠咱家己的即个聪明来去行代志。咱就有可能会去偏离上帝的道路伫遐甚至因为咱的迄款安尼，咱讲自以为是也好，也是讲咱安尼干那要行家己的路，至到有可能咱从伫迄中间陷入迄款安尼困境。所以咱迄个学习迄种聆听，也是讲顺服圣神的迄个带领。是咱做一个基督徒，咱的生命的成长的一个真要紧的关键。所以，咱是安怎讲？圣神是安尼带领咱，也是讲帮助咱会通，互咱的生命会通得到成长的一个真要紧的关键。是因为圣神伊的安尼，伊的职责，伊毋是干那伫咱的内心内面，干那互咱有啥物款的感动安尼那定。伊更加是要帮助咱，伫咧引带咱来去进入一切真理。咱会通对耶稣伊的生命，咱就会通看见圣神伊的工作。圣神伫咧耶稣顶面做啥物款的工作？第一个，耶稣是对圣神的迄个感应而生，所以咱会通，咱做一个，咱伫咧做一个跟对主的人。咱嘛同款要因着圣灵来得着新的生命，互咱会通伫咱的生命内面，因为咱安尼欢喜来安尼倚靠着互圣神的引带，咱的生命有一个搁一摆来定头生，无搁再是倚靠咱家己，迄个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是因为咱欢喜伫圣神的感动甲引带下面，咱欢喜来安尼放弃咱家己迄个旧的我，互基督点伫咱内面来活，互咱会通活出迄个新的迄个我。所以迄款的新的生命，是因为咱照着圣神来得到安尼来定头生。过来，咱主耶稣互圣，当伊互圣神充满的时阵，主耶稣伊伫咧安尼互加洗约翰洗礼了，圣神来降临伫伊的身上，伊就安尼满有气力，满有能力。咱嘛共款，咱需要安尼得到圣神的充满，互咱会通安尼有一个刚强，安尼来安尼气力来去伫咱的生命内面来安尼得到气力。主耶稣伊伫咧对门徒讲安怎？伊当伊上天的时阵，伊讲：恁爱踮伫咧耶路撒冷伫遐来等待迄个为助者来到。当这个门徒因伫遐顺叹，伫遐顺服主耶稣的对因的命令，因伫遐来等待。等到五旬节的时阵，圣神降临，因就伫迄中间安尼得到圣神的充满，因就开始伫遐来安尼讲。放胆，安尼来伫遐来传扬主的福音。咱想讲，这个门徒过去拢总只不过是这个会通讲是咱讲无知识的，是安尼拢讲遐个安尼掠鱼的，等等遮的，拢对咱即马来看，会通讲是迄个社会底层的。但是因伫圣神充满了，因伫遐来放胆，伫遐来讲起上帝的迄个。安尼救恩，甲主耶稣安尼要救赎咱正人类迄款恩典，伫咧原地本地行伫遐来行着遮公会，以及遮罗马的遮兵来要来掠因，
但是因伫圣神充满了，因伫遐来放胆来传讲上帝的福音。后来主耶稣伊伫圣神，因为伊时常安尼伫咧即个安尼服侍了，伊就伫遐安尼去到伫即个旷野的所在，伊伫遐甲上帝伫遐安尼伫遐沟通，伫遐祈祷。伊透过圣神的安尼伫迄个中间，甲伊相交，来明白天父的心意。虽然伊伫迄中间，伊犹原有侪的迄款内心的挣扎，咱会通看见讲，主耶稣伊伫咧即个世间，伊道成肉体，他既是人，他也是神，所以伊伫咧迄个过程内面，伊需要得到圣神安尼伫遐不断伫遐来甲伊安尼，咱讲激励甲伊引带，会通来伫遐来体贴上帝天父上帝的心意。所以伊主耶稣伊。伫圣神的引带下面，伊伫遐完全安尼顺服圣神的引带，所以伊伫遐安尼学习安尼伫遐来聆听天父的心意了，伊就走在一个合乎神的心意的内面。同款，咱嘛应该学习迄种谦卑弃权，互圣神伫咱的生命内面伫遐来掌权，迄款安尼的生命。咱就会通亲像主耶稣共款，安尼伫互圣神来引带，咱就行伫咧迄款安尼一个无共款的迄个生命，是迄个满有快乐的生命。所以主耶稣伊所行所有一切这个生涯技术，伊是倚靠着圣神来行，伊是照着圣神的大能力。所以咱会通知影，伫咧咱伫咧创世纪咧看的时阵，迄个当。迄个主耶稣甲着天父因同齐伫咧即个天顶，伊伫遐来讲起讲，爱有光就有光，爱有即个绿地就有绿地。伫遐咧，当伊上天父伫遐咧讲要爱有啥物的时阵，是啥物人互伊做成？是圣神做成。所以耶稣伫遐所行一切的生涯，伊嘛是照着圣神的即个大能力。所以当咱若倚靠着圣神。去成就上帝天父上帝的心意的时阵，咱就伫咧中间经验着主耶稣，伊伫咧即个世间，伊伫咧安尼咧伫遐世间咧传福音的时阵，伊安怎伫遐来安尼所行即一切生涯技术，圣神也要伫咧咱的生命内面做成迄个生涯技术，是超过咱的所求所想。所以耶稣伊是咱的榜样。是咱一生内面，咱安尼爱去来欢喜顺坦去跟对，所以伊的一生顺服着圣神的带领，所以咱真做伊的门徒，咱嘛应该需要去学习，甲着圣神来相个同行。就甲亲像今仔日即个注意到因所唱的诗歌共款，咱甲圣神相个同行。就咱要伫咧中间看见，咱伫咱所行所做，就算讲咱拄着遮恶担当的事，咱犹原要看见主伊伫咱的生命内面做成迄个奇妙的代志。所以咱要怎样伫咱的生命内面来安尼得到圣神的引带？伫咱的日常生活中，圣神的引带安尼，迄个是迄种真具体甲实际，咱会通安尼照着几项的迄个咱讲操练，来互咱来欢喜，互圣神来带领咱。第一个，咱会通透过圣经的话语、上帝的话，互咱伫咧透过读圣经的时阵，圣神会帮助咱开启咱的迄个心灵，互咱会通明白上帝的心意。咱能想象讲，今仔日咱所看的即本圣经，伫咧过去伫咧初代教会的时阵。当因伫遐，迄落不管是伫咧旧约也好，伫咧新约也好，伫咧过去即个伫咧即个安尼初代教会，甚至搁较早伫咧犹太教的时阵，遮个百姓要安怎明白上帝的话语？敢毋是就是因为拄好有圣神伫咧因的内心伫遐来安尼做工，互因会通伫迄中间体会明白上帝的心意。就算讲咱后来到伫即个新教的即个时阵，
亲像讲当初时男士安尼伫咧即个安尼咱讲迄个宗教改革安尼，不管是加里文也好，还是即个即个改革中所有即个安尼改革的先辈，因伫咧原底因敢是伫咧即个咱讲旧教的即个体系内面，但是因伫咧读圣经的时阵，伫圣经的启示的内面，互因发现讲，安尼是毋对的。是安怎？哪会讲叫做即个那个教宗无谬论？教宗所讲的拢总是对，结果教宗伫遐为着要起即个新的即个礼拜堂，因就伫遐来卖赎罪券。伊伫咧读的过程内面，读圣经的过程内面，发现讲，哪会迄个下罪是会使透过开钱来买。圣神伫咧因内面做工了后，因就发现讲，即件代志是毋对的，所以因就搁一摆来得到导正。所以咱的性命嘛共款，咱伫咧读圣经的时阵，有当时咱伫咧读圣经，咱伫咧咱的生活内面，有当时咱会感觉讲咱安尼做就对。但是当咱搁伫遐呢一遍搁一遍伫遐读上帝话语的时阵，圣神就伫咱的内面伫遐来做工，伊互咱的心得到刺激，我安尼行甘对。就伫咧迄个中间，咱的性命会通透过圣神伫咱的内面不断来伫遐来甲咱启示，伫遐来甲开启，互咱会通真正明白上帝的心意，互咱会通真正认捌上帝。所以咱需要透过安尼圣神的感动来会通来搁较知明白上帝的话语，看来咱圣神会伫咱的内心内面来不断来甲咱安尼感动咱。互咱伊照着伫咱的内心内面的迄个微细的迄个声音来提醒咱，互咱伫咱的生命内面会通做出迄个正确的选择。就较亲像伫咧迄个诗篇内面讲，你或向左或向右，在你的后边有一个声音说怎样？这是正路。所以咱伫咧。当咱若欢喜互圣神引出的时阵，圣神伫咱内面，就算讲迄个声音是微细，但是因为伊伫咱的内心内面对咱的迄款的感动，咱就伫迄个中间欢喜来顺谈，佮行伫咧迄个上帝迄个正确的道路顶面，不管是伫咧正边，伫咧倒边，拢有圣神来引出咱。第三，咱圣神也透过着侪种环境，互咱安尼来去。敏察去敏锐到迄个上帝的心意，咱会通透过咱伫咱的生活中，咱会通透过即个大自然，咱会通透过咱的生活内面的一寡安尼细节，圣神就伫咧迄中间，互咱来去安尼去体会到上帝爱咱做什么款的代志，佫会通圣神也伫咱的迄个祈祷的内面来对咱。来启示，透过咱的祈祷，圣神就伫迄中间启示咱，互咱会通来领受上帝对咱的迄款安尼的回应。当咱咱真侪时阵，咱会伫咧咱的祈祷内面讲，主啊，我哪会拢无听到你对我讲什么话？有当时实在是毋是讲主无甲咱回应，实在是因为有当时咱欢喜伫咧迄中间，咱欢喜，咱家己来做主做王，迄个咱家己的声音超过圣神伫咱内心内面对咱的迄个启示，直到咱行伫咧咱家己的道路顶面，咱家己伫遐做主做王，咱家己却毋知。当咱欢喜来弃权，来互天父、互圣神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的时阵，咱就要伫咧迄中间来去经验着圣神怎样，伊透过咱的祈祷来对咱来讲话。透过咱读经对咱来讲话，照着咱每一项咱的所行所做，圣神伫咱的内面对咱讲到迄个微细的声音的时阵，伫咱互咱内心有迄款的气质的时阵，咱就伫迄种当咱欢喜来伫遐来顺叹的时阵，咱就会通看见。当咱欢喜顺叹、欢喜来信靠着安尼圣神会带领甲引出的时阵，咱就要行伫咧迄个
迄个讲信心的道路，咱就要安尼靠着主，安尼伊伫咱内心迄款安尼感动，对咱的启示以及主的话语，咱就伫遐安尼讲凭着信心来安尼往前走，踏出咱的迄个勇敢的步伐。所以咱踏出迄个勇敢的步伐，毋是我靠着咱家己，是咱欢喜伫迄中间，咱欢喜来顺探着圣神伫咱内面的迄个做工，无搁再是我靠咱家己。所以圣经怎样甲咱讲起，咱要安怎来互圣神来引带？圣经甲咱讲迄个凡是被上帝的灵引导的，都是上帝的儿子。伊伫咧即个状态表示讲，迄个互圣神引带的人。伊毋是干那咱做一个基督徒应该爱有的迄款安尼的生活方式，搁较是伊要伫咧中间来彰显咱是迄个上帝的儿女迄款安尼迄个身份。所以咱若当咱欢喜互圣神引带的时阵，咱就真做上帝的儿女。所以，但是咱嘛会通看见，伫咱的生命内面到底是安怎？咱时常哪像无法度互圣神引带，是因为咱时常真做迄个圣灵工作的迄个拦阻。当咱的迄个游击，咱的迄款咱只有家己的时阵，咱就安尼主动圣神。伫咱生命内面的迄个做工，当咱伫遐执着咱家己的想法，我靠着咱家己的能力，咱感觉讲即件代志就安尼做，就我伫咧我的人生中咱安尼行就对。但是咱是毋是有真正欢喜，倒来到伫上帝面前讲主啊，即件代志虽然过去安尼行就对。但是我欢喜，你来伫我的生命内面来掌权，安尼主啊，你即件代志，我着应该怎样做？所以今仔日咱亲像讲，是安怎咱会透过咱教会要建堂，咱讲建堂讲偌久啊？是安怎咱搁伫迄中间一直不断伫遐来讨论，搁讨论，道面不断修改，搁修改。咱是伫遐透过咱安尼。大家人伫遐欢喜来，互圣神伫咱的内面，伫遐来做工。圣神伫咱的内面，伫遐来安尼讲出咱伫迄中间有一寡迄种安尼感觉讲倒位无好势，咱欢喜来谦卑，互圣神伫咱的内面，伫遐来安尼来引带咱，互咱会通安尼伫咧过来，咱的迄个规个迄个道面，咱的所有设计。真正拢下伫上帝的心意的时阵，咱才来开始来动工。所以咱就通知影讲，迄个咱无搁再挖靠咱家己，咱是要如果咱若挖靠咱家己，咱会诚做一个啥物款？咱会诚做迄个圣灵的迄个绝缘体。咱无法度经历着圣神的迄个大溃烂。所以咱爱学习咱家己，因为当咱迄个咱的家己。拿衰微的时阵，咱的主伊就要拿兴旺。现在迄个假设约翰讲，他必兴旺，我必衰微。咱伫咱的生命内面，咱需要不断来安尼，互咱家己来去权，互上帝伫咱的生命内面来掌权。当咱拿衰微，咱家己毋是身体衰微，是咱的迄个灵，咱欢喜来互主伫咱的生命内面掌权。主就伫咱的内面拿兴旺，咱的迄个灵啊，迄个灵主，都会拿势。咱伫咧电子的内面，有那个电阻越大，那个电流通过的越少。同款，如果咱若将咱家己看了非常的大，咱的生命内面的迄个阻抗就拿大。当咱欢喜来，互主来伫咱的生命内面掌权的时阵，迄个，互咱家己变做迄个圣神的导体，圣神引带就拿旺拿强。所以，咱要达到安尼迄款安尼境界的时阵，咱需要是，咱不断需要来操练，咱不断需要来去培养。
咱毋好想讲，咱做一个基督徒啊，我圣经嘛读啊真济啊，我就有法度真正安尼欢喜，互圣神来引带来带领。咱安尼伫咧读上帝话语的时阵，咱会发现，咱需要更较侪来去思想，来去默想上帝的话语，互圣神伫咱的生命内面来做工，互咱会规个咱的迄个思想会通拢对准上帝。咱伫咧咱生命内面去拄着迄个咱感觉讲真困难、真恶担当的代志的时阵，咱搁转来到伫上帝话语伫遐咧看圣经的时阵，咱到底是真正读入去圣经的内面，是咧读的时阵，搁敢若一直咧想讲我迄个困难的代志？咱到底是咧将真正咱敢有真正将咱的所拄着迄个恶担当的事，真正来交托伫主的面前。当咱拄着困境，咱毋知要安怎做的时阵，咱真正来到伫上帝话语伫遐看圣经的时阵，主啊，搁怪我将即件代志交托你，你亲自用你家己的话来对我讲，我着怎样做？伫遐来默想，圣神伫咱的心内，伫遐来开始做工。透过咱伫遐不断来默想，圣神就伫咧咱内面来做工。当咱甲主拿亲近，咱欢喜来安尼将咱家己完全来弃权，互主伫咱内面来掌权时阵，主伊就开始将伊家己的话语就赏赐落来。过来，咱需要透过着即个操练方言祷告来连结。讲到即个时阵，真侪人讲牧师啊，这敢毋是拢是外教派，因才较伫遐咧讲的代志嘛。咱爱知影，其实咱长老教会是上属灵的。咱爱知影，伫咧过去以早，规个台湾啊，还佫无其他的教会、其他的教派时阵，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有做偌济赶鬼的代志。伫咧迄个时代，咱透过着安尼，迄落安尼军队主，互主使用，咱伫迄中间成就偌济代志。是安怎？圣经内面讲起着讲讲说方言，对咱即马来讲，那亲像是变做是一个天方夜谭，也是感觉讲这个是一个迄种好像说安尼，会通讲那个迄落欺师盗祖呀，我袂晓讲迄句话。啥物？欺师灭祖呀，还是啥物？种我牧师伫咧遮，毋是讲咱一定祈祷拢爱透过迄落方言祷告，而是说咱会使渴慕，咱渴慕去操练方言。为什么那个？因为圣经说什么？操练方言，是对自己有益啊。但是如果在公众的面前祷告的时候，我们一样用悟性来做祷告。咱透过方言祷告，有当时讲，要安怎方言祷告？甲圣神讨啊！咱透过方言祷告来甲主连结，咱伫迄中间，咱伫咧祈祷的时阵，无搁再用着家己的意念。透过着这个方言祷告，互咱甲主那像有一个更较好的导体，咱会用去连接天父的心意。所以咱是透过安尼来操练，但是迄个要互你会通方言祷告，会通方言祷告，甲袂通方言祷告，迄个权伫啥物人的手上？是伫咧圣神。但是当咱若渴慕的时阵，咱有机会会通透过方言的方式来去操练我们跟圣灵的那个有更深的那种连结，互咱会通更加体贴天父上帝的心意。所以咱会通透过这种方式来去连结。第三，咱会通透过咱真正欢喜来真正谦卑弃权，来互圣神伫咱的内面来掌管。咱伫咧咱所有
任何的大小事上面，我们的各样的看听想讲行的顶面，咱伫遐咱欢喜来顺服，互圣神来引带，毋是倚靠着咱家己的聪明，咱就要去经验着迄个圣神伊怎样用着伊的大气力来去成就。你用想想。那这整规个这个天地的创造，伫圣神的运作的内面来做成，何况是咱所面对的这个代志顶面，佫有啥物是袂成的？第三，第四，咱需要透过去敏锐，咱讲去查验、去察觉迄个圣神的带领。真侪时阵，咱安尼圣神伫咱内心的感动，咱就。伫遐来欢喜顺服的时阵，即件代志就安尼来行。但是有当时咱却袂记咧讲，即件代志事实上是伫咧咱的祈祷中，咱上帝求，佮咱上帝伊已经成即件代志伫咱的顶面。咱伫迄中间，当咱用到有的人有迄种习惯去做记录的时阵，讲我上帝祈祷啥物款的代志，后来伫啥物时阵，上帝就成即件代志。搁伫迄中间，咱会通甚至会通去记录讲是安怎来成的，咱就要伫迄中间来去安尼去查验出、去察觉到讲原来这就是圣神的做工，伫我的生命内面，伊安怎来做奇妙的代志，咱就伫迄中间，咱的信心会拿来拿加天。所以弟兄姊，圣神是咱的 GPS， 是咱生命内面的迄个引带者。当咱若安尼学习倚靠圣神，就咱要行伫咧迄个上帝真理内面，咱就无搁再迷路。互咱会通安尼，咱会通真正好好来去操练看卖啊，互圣神伫咱的生命内面引带，活出一个甲主相共同行迄款安尼的生命。期待咱会通伫咱的生活中，咱会通透过着不断来经历着圣神的带领，咱会通成做一个。安尼合上帝心意的儿女，佮会通安尼行伫主的迄个祝福的道路顶面，求主帮助咱，互咱会通透过咱今日所领受，咱会通好好来想，安尼咱要怎样来行，咱会通好好来，搁一摆来去想，圣神要安怎成做咱的引带，安尼咱会通搁一摆来回想头拄牧师所分享的，为虾米耶稣伫咧即个世间爱伊共款嘛常常倚靠圣神的引带，安尼。咱敢有倚靠圣神的引带？第二，咱伫咧咱的生命内面，咱伫逐样的这事件顶面，咱是毋是有欢喜来放下咱家己的聪明，甲过去咱的迄个经验，伫咱所行所做的每一件代志顶面，咱欢喜来去听谈圣神的引带，佮安尼咱要对倒一件代志来做起，咱会通好好来默想看卖啊，咱有啥物代志需要咱来放心来交托互咱的主。咱就伫迄中间来为着这个代志来祈祷，搁伫迄中间来操练，互咱的生命会通哪来哪安尼，互欢喜来顺畅。就咱要行伫咧迄款安尼，互圣神引带来进入安尼一切真理的中间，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搁一摆献上满满的感谢，借着你。圣神的感动甲引带，主你伫阮的生命内面时常来对阮来讲话，也来引带阮头前的路站。主检采，因为阮看阮家己较过头伫主你，直到时常阮安尼忽略圣神伫阮内心内面所讲这微细的声音，直到阮伫迄中间。安尼行伫家己的道路，确实无行伫主你的心意的中间。求主你怜悯阮，也帮助阮，也恳求亲爱的圣神亲自来带领引带阮过来的道路，互阮会晓过来，阮真正学习弃权，来互主伫阮的生命内面来掌权作王，互欢喜，互圣神来引带，来行伫主你的真理的中间。安尼恳求祈祷，靠主所叫的圣名，阿门。这是咱来吟回应诗，圣诗174首，我心无真理的神，请起立。
咱永远徛着，用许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壁倒里内受苦，并十字架死埋葬入阴府，第三日伫死人中复活，上天，甲十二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各公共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这是咱来奉献，请吴承安甲李恩清执事。这是咱来读本周的金句。真理的心来时，伊会带恁了解一切真理。伊袂照家己的意思讲，会照所听见的来讲，嘛会甲你传达得要来的事。约翰福音第16章13节。是咱来迎新报告。今仔有一个新的朋友，是咱牧师的大姊夫的堂弟洪进南弟兄。我嘛第一遍见到伊啦吼。伊来遮那个算讲搬来到伫咱宜兰，吼，所以请咱兄弟吼，等下礼拜三嘛会通安尼甲伊招呼认捌伊，伊住伫咧，你的地址人甲我讲，你的地址应该是属于宜兰市，是属于员山乡吗？员山乡。思源路。思源路是员山的吗？对啊，就是那个生态。自来水厂那边吗？哦，伫自来水厂那边吗？是在自来水厂那边吗？生态区那里啊。无要紧，咱等下礼拜三的时阵吼，大家人才去认捌伊，知影讲伊会住伫啥物所在，吼因为我嘛头一遍见到伊，欢迎。欢迎，我们用掌声来欢迎他。
这是咱来看报告。报告属项第一件，信德奖学金开始受理申请了，在29日以前，请向主日学以及各团体提出申请。在3月30号第一堂礼拜结束以后，就要召开奖学金委员会，并且在4月20日复活节的时候，颁发奖学金。第二，下主日为西屯教会建堂奉献主日，由张仁和牧师要前来请安、报告以及证道，请兄姐为西屯教会建堂的事工关心、代祷与奉献。下主日礼拜结束以后，我们要召开小会、长子会，请长子们预备心参加。第三，4月6日主日礼拜中，我们请大兄姐将那个清明节追思信仰先贤的照片，请大家提供，以及那个申末的日期也要说明，并且在30日以前交到办公室。肢体消息：第一，4月2日星期三早上10点，在济南教会七星中会松年部举办第一次感恩礼拜。礼拜后有专题演讲，欢迎松年团契的兄姐们一起来参加。详情可以请李淑慧姐妹来，可以询问她。第二，4月19日星期六早上9点半，在东山教会七星中会妇女事工部举办2025年信仰生活营，讲师是刘光忠医师，他的主题是现代人的情绪管理，报名费150块，请要参加的姐妹们跟谢碧如会长来报名。其他的我们可以自行过目肢体的部分啊，然后我们再看侍奉表第7页。就下周要服侍的弟兄姐妹，大家要准备心。还有第8页，我们看会计报告，就是我们所有奉献的，如果有错误的，请向办公室来订正。以上报告，牧师有没有？这是咱来今落要变的祝福的诗歌，圣诗397首，愿主赐福保护你。连续请牧师祝祷，请起立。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胜。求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了恁的是信息，伊也要正伊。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下伫地，对即时伫到世间的路尾。阿免。请坐，灭道避讳。